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进入秋天，气温慢慢骤降，空气也变得干燥，肺部容易受到燥气的侵袭，引发感冒、咳嗽和喉咙痒、痛等问题发生。就在国庆期间，我自己咳了足足1个星期，咳嗽药也吃了2盒，喉咙还像塞了棉花团一样，半夜总是憋醒，有痰卡在喉咙里，咳也咳不出，咽也咽不下，胸口闷得像压了块大石头。现代人一咳嗽就冲药店跑，止咳糖浆、化痰片轮着上，就像我一样。结果呢，越吃越堵。去年冬天，我小叔子感冒后咳了2个月，CT、血常规查了个遍，最后被老中医一摸脉，他说：“小伙子，你这痰都卡在肺底啦。”原来他总是喝冰奶茶、吃炸鸡，脾胃被湿气给糊住了，痰液越积越稠，像胶水一样粘在气管里。中医有一个绝招，叫做以温化寒。痰是湿气遇冷凝成的脏水，得用温、热等东西将它烤化。老中医推荐的这个方法，小叔子当天晚上就睡得安稳，没有再咳了。当我想起来，也赶紧用上这个方法，结果也是百试百灵，当晚咳嗽就停止了。今天呢，就把它分享给大家。方法非常简单，食材也很普遍，我们一起跟着视频来了解一下吧。首先，我们来准备2片这种陈皮。陈皮它是新鲜的橘子皮，晒干发酵而成的。陈皮这种寻常又特殊的存在，它在岁月的洗礼下变得越发珍贵。它需要经过至少3年的陈化，才能去除青色，蜕变真正的陈皮。陈皮虽然非药物，但它的功效却非常的神奇。用它泡水喝，不仅能够温暖你的胃，还能帮助你驱赶体内的寒气。对于有痰、咳嗽、咽炎等常见的问题，陈皮有着神奇的疗效哦。它的香气能够深入肺部，帮助清除痰液，缓解咳嗽，让你的呼吸更加的顺畅。同时，它能够缓解咽炎带来的不适感，让你的咽喉恢复清爽舒服。如今，社会空气污染、雾霾、粉尘等问题日益严重，吸入这些有害物质会对我们的呼吸系统造成很大的伤害，而陈皮中的有效成分能够帮助我们排出体内的毒素，减轻肺部负担，保护我们呼吸系统的健康。陈皮呢，不需要太多，2-3片就可以啦。加入温水，先给它泡软，然后用小刀将里面这一层果囊给它刮除干净，这样能够去除一些苦涩味。刮好之后呢，先将它放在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1小块的老姜。生姜是我们厨房中重要的调味品，平时煮鱼、炖肉或者是炒菜，经常都会离不开生姜。生姜除了有去腥增香的作用，还对于咳嗽有一定的药用价值。因为生姜中含有姜辣素、姜酚等这些成分，能起到很好的作用。这些成分能够刺激呼吸道黏膜，从而帮助痰液排出，减轻咳嗽的症状。生姜用来缓解咳嗽和感冒的症状，它的原理也是非常的简单，在于姜辣素能够促进唾液分泌，缓解咽喉痛感，并且它可以通过抗炎的作用来减轻喉咙的炎症反应，所以能达到一个止咳化痰的作用。生姜呢，不需要去皮，我们只需要将表面的泥土
给它清洗干净就可以啦。然后呢，再切薄片，切3至5片就可以啦，不需要太多。切好之后和陈皮放在一起。接下来我们准备一个小砂锅，然后把生姜和陈皮放进来，再根据自己能接受的程度加入1至2块的小冰糖。冰糖除了可以用来做甜品、做美食，它对于化痰止咳也是有一定的作用的。从中医的角度来看，冰糖味甘、性平、入肺、脾经，具有很好的润肺止咳、清热解毒等作用。它不仅可以调味，它对于肺部也能起到一个滋润的作用。接下来呢，再准备适量的可乐。相信朋友们也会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要加入可乐呢？可乐不是饮料吗？是的，我们加入可乐，然后盖上盖子，用大火煮开，转小火再煮5分钟。可乐煮生姜、陈皮，能够有效的缓解咳嗽。姜有驱寒的作用，陈皮有祛湿、化痰的作用。而可乐经过加热，它能起到一个非常好的止咳效果。而加入了可乐，搭配生姜一起煮，能够缓解生姜的辛辣味，这样喝起来口感也会更好。尤其是对于感冒引起的喉咙痛和扁桃体发炎，特别的管用。现在已经煮了5分钟了，然后我们将火关掉。再用漏勺将里面的汤渣给它捞出，现在里面的汤渣已经没有任何营养啦，直接倒掉就可以啦。然后将煮好的可乐直接倒入杯子里，晾着40度至50度之间就可以饮用啦。切记不要喝凉的，一定要趁热喝。最好呢，在早上7点至9点之间喝，效果会翻倍。有个细节需要注意，生姜千万别去皮。生姜皮它是凉的，能够平衡姜肉的燥热。体寒的人可以多放2片生姜，试一试，连续喝上3天，奇迹就发生啦。以前总是觉得喉咙黏糊糊的，每天早上起来总有咳不完的痰，现在像被清水冲过一样清爽。神奇的是，舌苔从厚白变薄红了，连口臭都变淡了。后来才知道，这是脾胃里面的湿气被化掉了，中医叫做脾运则痰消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啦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帮助，学会啦也赶紧试试吧。如果您还有更好的方法，也欢迎您在评论区给大家分享。感谢您的支持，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、关注、加分享，我们下期再见。